而且主持人你知道吗，就是他到了北京以后他变化很大啊，他以前不是这种打扮的，他会穿得很朴素，我觉得他很朴素大方的一个姑娘，但是他到北京以后他都各种的去打扮自己。而且有一次我问他，我说你现在怎么总会穿裙子，他说啊，这样显腿细显腿白显腿瘦，而且我们两个每天在一起的时间很短，你这样穿是给谁看的，他是给别人看吗？哎我来到了北京，我去一个陌生的环境中去打拼，我也很不容易。如果说我们两个还是回唐山的话，我们两个就不会出现这种问题。而且就是中间还有一次事情嘛，我母亲对她一直都很好，把她就相当于当亲闺女一样照顾啊。但是有一次我妈妈不小心把腿摔伤了啊，摔骨折了，我就当时打算我说咱们回去吧，咱们回去看咱妈。她就说哎呀，我工作怎么那么忙，什么一个萝卜一个坑，现在职场怎么怎么样，她就是不跟我回去。她这个态度让我说实在很难接受，其实真的。你回去了吗？我回去了啊。她后来回去了吗？我当时就有跟她说啊。我记得那一次是在一个周中，反正就是不是星期二就是星期三这种，他给我打电话，我当时就第一时间就有给他妈妈打过电话，是他妈妈亲口跟我说的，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毛病，而且家里边有叔叔照顾，是他妈亲口跟我说让我不要折腾，不用回去了。然后我也没有说不跟你回去，我就说你等我两天，等我到星期六星期日实在不行的话，咱们星期五请假，我把手头活干完了，星期五差不多没啥事儿了请假跟你回家，然后你就给我整这上纲上线的。但是老人他想的就是自己生病会让儿女回来看一下，不不不，他有那种心情。他是儿还是女啊？就他是儿媳妇，就是结婚了吗？没结婚，未来。我看你这样下去，他真的什么都不是了啊！行，你回去了。我回去了。你回去看了吗？后来周六我回去了，但是他就是一直就说我不在意他，然后也不在意他妈妈。你说我周六这是干什么不好？我如果不在意你，我干嘛要回去？嗯，你小子。就是想回唐山，说白了，对吧？在北京特不顺，是不是？对，他比你顺，是吧？对。回唐山是不是都准备好了？家里房子应该有了吧？对，房子车也有吧？在唐山也有了。只要在唐山，什么都有，就特稳定，是吧？对。我觉得我们既然能够安稳的去过我们的日子，这都挺好的吧？你还想回去吗？我其实并没有说我肯定不跟你回去，我非要留在北京，我没有这种想法，我只是觉得给自己攒点能力，如果真的不可以我们也可以再回去，那个时候也不晚呢。听明白了。女生觉得什么时候要结婚的？我其实觉着像我们这种30岁左右结婚都还挺合适的吧。你怎么想的？我是想回去以后嘛，我们就结婚，其实各方面都稳定了，就真的是挺好。哎，我问你个问题，你一个人回唐山去打拼，让他在北京行吗？你放心吗？我不放心，因为他现在我总觉得他跟比好多男的。别老这么说人姑娘不太好。我现在问你很简单，就这么一个有点憨有点傻小小的这么一个男生，如果一定要选，选谁？他确实就是选谁？我也不愿意放弃我这一年里边受的所有的辛苦，我可能还会继续。哦，你选择了那边是吧？就是工作是吧？来，奋进，守在一个女人的身边，和她一起成长，或者回家再换一个女朋友，选一个。我选择跟她奋进。选择什么？跟她奋进。那不行了吗？